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你是不是也有这样的经历？咳，是不是咳嗽一连几天，嗓子痛，肺部像被刮刀刮一样，根本没力气说话？这个世界上谁都讨厌咳嗽，但你知道吗？咳嗽可能不仅仅是感冒引起的那么简单，它有可能是身体发出的危险信号，你不得不小心。特别是如果你是那种经常咳嗽或者咳到肺都快出来的人，那可得留意了。咳嗽竟然有可能背后隐藏着更严重的健康问题。今天这期影片，我们将深入探讨咳嗽背后的种种原因，如何正确应对不同类型的咳嗽，甚至通过饮食、食疗、生活方式的调整，帮助你快速恢复健康。我们还会告诉你为什么咳嗽不能忽视，以及你可能被误导的健康常识，让你避免不必要的风险。接下来你要看到的内容能让你发现90%人忽略的咳嗽信号，提前预测咳嗽背后的风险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说一说咳嗽的原因是什么。咳嗽有千百种原因，但我们最常见的还是由于病毒感染、过敏、烟雾污染等原因。事实上，咳嗽是你身体在保护自己的一种机制，它试图通过剧烈的呼吸来清除你呼吸道内的异物。然而，有些时候，咳嗽背后可能藏着我们无法忽视的警告信号。常见的咳嗽原因包括：一、感冒或流感。这种情况下的咳嗽是上呼吸道感染的典型症状，病毒刺激喉咙和气管，使得咳嗽成为自然反应。二、过敏反应。空气中含有尘螨、花粉等过敏原时，过敏体质的人就可能引发过敏性咳嗽。三、环境污染。空气污染、二手烟、尘土等因素会刺激呼吸道，导致咳嗽。四、支气管炎或肺炎。如果有痰且咳嗽剧烈并伴随发热，通常可能是支气管炎或肺炎的表现。五、胃酸倒流。胃酸倒流到食道，刺激喉咙，可能引起干咳或夜咳。六、慢性疾病，如哮喘、慢性阻塞性肺病、肺癌等，也可能会引发持续性咳嗽。咳嗽常常表现为呼吸道疾病的征兆，但它也可能是其他慢性病的早期症状，所以每一次咳嗽我们都不能掉以轻心。接下来我们将详细分析咳嗽的3种常见类型：夜咳、痰咳和干咳，它们分别代表什么？这些类型的咳嗽又该如何应对？你知道吗？咳嗽的类型有很多，其中最常见的就是夜咳、痰咳和干咳。每一种咳嗽类型都能反映出不同的健康问题。那么，咳嗽到底是什么类型？如何应对这些类型的咳嗽呢？让我们来一一解答。一、夜咳，深夜咳不停，背后原因大揭秘。如果你是晚上特别容易咳嗽，那很可能是气道炎症、过敏性咳嗽或胃酸倒流的问题。气道炎症，当空气中的污染物刺激气道时，夜间的温差和空气湿度变化会加剧喉咙的不适，导致咳嗽加剧。胃酸倒流，夜晚躺下时，胃酸更容易进入食道，这样就会刺激喉咙和呼吸道，导致夜间咳嗽。如果夜咳加重，尤其是伴随胸闷、呼吸困难或咳痰时，必须及时就医，检查是否患有哮喘或过敏性支气管炎。二、痰咳。有痰咳嗽可能是感染的警告，痰咳往往是呼吸道感染的标志，最常见的就是支气管炎或肺炎。痰的颜色、性质可以反映不同类型的感染，绿色或黄色痰可能是细菌感染的表现，需要尽快就医。白色痰可能是病毒引起的呼吸道感染，通常伴有咳嗽和流感症状。带血痰，如果痰中有血，这通常是肺癌、结核等严重病症的警告，必须引起高度警惕，立刻进行检查。三、干咳无痰。干咳的原因你知道吗？干咳常常没有明显的痰液产生，嗓子会感觉干涩、刺痛。病毒感染、早期的流感、感冒、支气管炎等通常会导致干咳。过敏性咳嗽，空气干燥、花粉等过敏源也可能导致喉咙发痒、干咳。慢性疾病，干咳可能是支气管哮喘、胃酸倒流等慢性疾病的症状之一。接下来我们要告诉你一些常常被忽视的咳嗽危险信号，你知道吗？有些咳嗽可能在悄悄给你带来严重后果，一定要看到最后哦。许多人在咳嗽时会觉得只是小问题，过几天就好了，可是实际上某些咳嗽可能是健康警告信号，别等到病情严重了才后悔。以下是5大危险信号，如果你出现了其中之一，千万别硬扛。一、咳嗽超过3周，
如果你的咳嗽持续超过3周而没有好转，尤其没有感冒、流感等病史，应该警惕是否为慢性呼吸道疾病。2、咳嗽带血。如果你在咳嗽时发现痰中带血，可能是肺癌、肺结核等严重肺部疾病的早期征兆，务必及时就医。3、夜间加重的咳嗽。如果夜间咳嗽加剧，特别是伴有气喘和胸痛，可能与哮喘、过敏性咳嗽或胃酸倒流有关，及时治疗能缓解症状，避免夜间呼吸困难。4、咳嗽伴随体重下降。如果你在咳嗽的同时发现自己体重下降、食欲不振，那就要特别小心了，这可能是肺癌或其他消耗性疾病的警示。5、咳嗽时伴随剧烈胸痛。如果咳嗽时有剧烈胸痛，尤其是呼吸困难，可能是肺栓塞、心脏病等严重问题的症状，必须立刻就医。接下来我们将分享一些食疗建议，帮助你更快恢复，减轻咳嗽的症状。在咳嗽期间，我们的饮食非常重要，它不仅能缓解症状，帮助身体恢复，还能增强免疫力，让我们更快摆脱咳嗽困扰。1、水果推荐。梨具有清肺润燥的作用，尤其适合干咳和痰少的情况。橙子富含维生素 C， 有助于提高免疫力，减轻咳嗽症状。苹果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帮助缓解喉咙不适。2、食疗推荐。川贝炖雪梨，这是传统的润肺止咳良方，适合干咳无痰的症状。银耳枸杞汤滋阴润肺，有助于缓解咳嗽。咳嗽虽然是常见的小病症，但它背后的健康信号和处理方法你必须了解。希望今天的影片能帮助你更好地识别咳嗽类型，并采取正确的自救方法。如果你对这些内容感兴趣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分享给需要的朋友。以后的影片我们将继续探讨咳嗽的食疗法，如何通过简单的食物搭配，让你迅速恢复健康，不容错过哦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。爱你哟。